难想象，眼前这栋荒废多年的鬼屋，在阿坤兄弟俩的清理下，不但使其焕然一新，甚至抬高了周围的房价。阿坤两人花费半天时间，也是终于将院子跟房屋打扫干净，但一些细致的地方还是得处理。门口的这棵树根格外顽固，饶是练习了2年半的他，也是差点招架不住，好在最后清理了出来。接着两人来到墙边，这块的区域同样是重灾区，里面到处都是密密麻麻的藤蔓，这让两人清理起来特别头疼。幸好拥有工具的加持，这要是徒手起码得2个半小时。将里面的垃圾清理过后，接着就是割草机按摩一番，老规矩原声享受环节。如果你还没看爽，那么还有接下来的鼓风机，将这些碎屑吹聚在一起，这样也省去了许多的清理时间。打扫完这块后，接着就是门口的这块院子，好在都只是一些杂草藤蔓，清理起来也是特别解压。将里面打扫完毕后，接着就是清理这些垃圾，而为了方便省事，两人也是选择直接点火。两人清理得非常仔细，做完这些后，接着再用割草机打磨一番，这样也是防止一些地面出现遗漏。完事将这些打磨后的垃圾清理掉，再用割草机最后打磨一遍收尾。门口这块打扫完毕之后，紧接着就是后院这块，而为了加快进度，两人也是手持割草机快速的清理着。很快这些杂草藤蔓就被清理完毕，接着就是这些细小的树枝。而幸运的是这些小树得以保留，接着再将这些垃圾清理出去，这块的清理也就基本结束。接着就是靠近房屋的这块，好在只有一小块的杂草，只需花费2分半即可清理完毕。作为一名严谨的清理工，阿坤两人也是非常的细心。清理完所有的杂草藤蔓后，两人并没着急完工，而是选择再用割草机打磨一番。紧接着就是再来一遍鼓风机，象征性的收尾一遍。至此，整个屋子的清理工作结束。来看看清理后的效果吧。